风暴袭击美国德州，强度堪比龙卷风，把行驶中的大货车整个吹翻，还掀起沙尘暴，也造成了多车连环追撞，有3个人死亡，公路还一度封闭。而强风也助长了奥克拉荷马州的野火狂烧，而密苏里州则是刮起了龙卷风，驾驶开车遇到强劲风柱，吓得躲到车内狂叫，险象环生。 狂风掀起大片尘土，淹没公路一片橘黄。 There it goes. 风大到直接吹翻大货车，货柜斜一边摇摇欲坠地开，接二连三倒地。远警徒手扶车，试图防止倾倒，但似乎没用。惨况出现在美国德州，强度如同龙卷风的超级暴风狂吹，时速超过128公里，还引发沙尘暴，一片雾茫茫，什么都看不到。 造成致命连环车祸至少20多起，一条州际公路有38辆车被波及，该地至少3人死亡。车辆损坏倾倒一片，景象宛如末日废墟，公路一度关闭，人在室外都快要被吹走。狂风更因此助长野火灾情，奥克拉荷马州道路两旁火焰狂烧，浓烟笼罩天际，太阳被熏出橘红色，火势范围扩大肆虐多地，让该州发布疏散令。德州和奥克拉荷马州有超过17.5万人无电可用。极端气候侵袭美国中部，在密苏里州则是刮起剧烈龙卷风。 My God！ 民众在车里躲龙卷风狂叫，看着外头风强雨骤的景象，伴随雷声不断，惊呼连连。有的地区甚至下冰雹，淹起水来。美国当局预估，这波风暴将有多达1.38亿人受灾，恐怕高达252公里，比现在更强，灾情恐怕更严重。记者王勋报道。